大家好，我是公谷。今天给大家开箱这台 AE28U 文哲漂移车架，就是画面中的这个了。这个盒子还真大，和其他的文哲不太一样。下面我们正式开箱，看看里面都是些什么。这是纸质的说明书，这还是我经手的第一个带纸质说明书的文哲。车架的主体出厂时已经装好了。车头的主体全金属的铝合金材质。车身主体一样的铝合金。金属的后波箱。磁吸柱。这是一包备用件，轮杯也是出厂时装好的。底盘件，这是差速器。金属的舵机臂，一共就是这些了。这台车出厂的状态已经预装了非常多，这样后续的组装会简单很多。车架送了4把螺丝刀 1.5、1.3、0.9， 还有一个龙骨螺母的套筒。整体就是这些了，下面我把车装好再给大家展示。因为预装了很多，所以装车的过程真的很简单，这里就不赘述了。先来看一下车架的外观。下面老规矩，从前往后介绍一下车架的材质。好吧，全是金属，这里就不介绍了。那这次我们就说一下都有哪些件不是金属的吧。前轮杯内侧碳纤的固定片和一个限位装置，马达齿是赛钢塑料的，后下摆臂可调的这里是碳纤材质，后轮杯这里还是碳纤的固定片。这台车的设计有很多特别的地方，和现在主流的车架都不太一样。第一点就是这个舵机臂的位置，底盘的这里向上翘起，直驱的舵机臂完全露在了底盘的外面。舵机臂的固定位置是没有齿的，通过这颗螺丝来固定，这样舵机臂的调整就非常方便了。车装好以后也是想调就调，可以很方便的把舵机臂安装的非常精准。这里的螺丝是调整舵机的位置，并调整阿克曼的变化率。前轮的看板仍然是通过这个摆臂的长短来调整。转向的拉杆这里很细节，有2个调整的孔，90度一个，调整起来很方便。这里调整车架的轴距，画面中的这些颜色的螺丝是我自己配的，原厂呢是黑色的螺丝，就像这样。这些螺丝都是我自己换的，个人感觉颜色的螺丝看起来更和谐一些。这里的螺丝调整后轮的透角，这里呢是调整后下摆臂的长度。后轴的里面是齿轮的结构，电机的这边是有齿皮带结构。出厂预装的后差速非常顺滑。金属的差速器，这个镂空呢也非常有质感，或者说是机械感。这台车就像它的名字，可以使用28比例的轻伤车壳。车架标配了金属车舌和 L 架，磁吸柱也是标配，适配24车壳时使用。但是这台车能安装磁吸柱的位置比较少，常规的磁吸柱也只有车头车尾的这4个位置。这台车的轮杯设计也是非常特别的，目前呢就是原厂的状态。我把螺母拧紧来展示给大家看。考虑视频的长度，所以呢，这里转的时间并不是它的极限，就是这样的顺滑程度也还是非常可以的吧。这样顺滑的原因主要来自于它的设计，这个轮杯里面是单轴承，并且使用了这种铜套样子的垫片，这样拧紧螺母后就不会因为压力让轴承变形并影响顺滑。这里是这台车的电池架，尺寸呢正好适配高能的380电池。借着这个视频特别说明一下，
开放车架的实际意义就是并不只有说明书上的一种安装方法。比如说这里说明书标注2个同套的垫片都应该在轮轴的外侧，实际安装时我个人觉得这样子呢偏距会比较大，所以我直接把其中的一个同套移到了轮轴的内侧。这里呢我只是举个例子，其实目前市面上的大部分后驱漂移纹车车架都是这种开放车架，都可以根据自己的需求来修改原车的组装位置和布局。同时这也是我一直推荐漂移玩家必须自己装车的一个原因，只有自己动手经历过这个安装的过程，后续的调车才会得心应手。这台车可以适配28的经商车壳，也可以适配主流的24比例车壳，就比如我用的这个就是24比例。好，下面我们去下地测试一下。作为一台本来为28比例设计的车子，这台车的性能还是非常有惊喜的，大家自己感受一下。好了，今天的内容就是这些，感谢兄弟能一直看到这里。这台车架的正式销售版应该就快要上市了，希望这个视频可以给大家一些参考和帮助。关注我，下期更精彩。下期呢，给大家安排了一台关注度非常高的车架哟。